加水煮面条。开始打卤子了，第一个打的就是西红柿鸡蛋卤，看西红柿都切好了，西红柿鸡蛋卤啊，这个我老姑父做的。第二个卤子炸鸡蛋酱，我老乐吃这个。最后一个卤茄子肉丁的，这小朋友愿意吃的。面条下里。老姑正好给你叫黄啊。手擀面，西红柿鸡蛋卤，炸的鸡蛋酱，我的最爱，茄子肉丁卤，黄瓜菜，大葱蘸酱，整点小圆的细蒜，这哪整出来的呀？圆的中的呗。哪点调料好呀？来黄瓜丝儿，我也来点黄瓜丝儿，来烧卤，来下菜。你别整咸了，咸不了。我的西红柿鸡蛋卤，我来点鸡蛋酱。这鸡蛋酱瞅老好吃了，老姑的。你让来点儿。这都搞这个。最爱呀。挺好吃。